11月3日，独具个性的活力少女装品牌乐丁2016春夏新品发布秀暨品牌新视觉识别系统发布会在宁波炫动揭晓。本场发布以 Fashion Player 为主题，展现乐丁品牌的青春活力与先锋时尚，同时更为2016春夏的少女装流行发布注入了一抹动感的时髦与玩味。明星一起互动分享。本次发布会邀请到了新生代 icon 曾舜晞、超人气偶像唐艺昕、时尚男星任贤凯、国际超模王心玉等嘉宾悉数到场，超强阵容势必赢得2016春夏少女装流行发布的第一赛场。刚才说的就是应该有是游泳池的秀吧？我觉得听起来很有意思，就之前还没遇到过有游泳池的秀，我就可以期待一下。其实我自己穿衣风格没有固定的搭配，我觉得就是符合自己穿起来觉得帅帅的就好了。对，对于秋冬的这个时尚的这个方面，你有什么心得跟大家分享一下？秋冬时尚，我觉得其实我挺实在的，我觉得保暖很重要。我觉得既要保暖，然后又能选择修饰身材的服装，是这样。其实我平时就是喜欢这样，就是运动轻松。